许静。公司架构调整，这是裁员名单，你的名字在上面。我低头看了一眼，白纸黑字，我的名字许静赫然在列。签字吧，补偿金按 N+1，下个月会和工资一起打到你卡上。我拿起笔，没有问为什么，也没有任何争辩。李经理似乎有些意外，他准备好的一套说辞都堵在了喉咙里。谢谢。看吧，我就说他不行，整天闷头干活有什么用？小许啊，别难过，就当是休息一段时间。他的眼神里却满是虚假的同情。我的东西不多，一个用了3年的水杯，一盆绿萝，一本专业书。我把私人文件彻底粉碎，然后清空了回收站。整个过程不到10分钟。听说这次裁员是秦副总亲自定的名单，得罪了秦副总，谁也保不住。秦副总，秦昊，我丈夫秦征的堂弟，原来是他。我心里最后一点波澜也消失了。抱着纸箱的我走向电梯，没有人跟我道别。叮，电梯到达1楼。我回头看了一眼这栋高耸入云的大楼顶层，那便是董事长办公室的窗户。我拿出手机，退出了所有的工作群聊，然后拉黑了李经理的号码。师傅，去横井湾。横井湾是本市顶级的富人区，我住的这栋别墅是秦征送给我的结婚礼物。司机从后视镜里看了我一眼，眼神里有些探究。迎接我的是一片冰冷的寂静，仿佛这里就像一个漂亮的楼笼。那盆绿萝被我摆在了窗台上，给这片冷色调的空间添了一点绿意。我没有给秦征打电话，也没有发信息告诉他我被他堂弟裁了。这3年的婚姻教会了我一件事，永远不要高估自己在秦征心中的位置。他太忙了，他忙着开会，忙着应酬，忙着扩张他的商业版图，他有太多的事情要操心。晚上10点，门外传来汽车引擎声。回来了。吃饭了吗？在外面应酬，随便吃了点。今天怎么样？就那样。必须拿下，资金方面你不用担心。财务对接很重要，让许静明天一早把最新的报表给我。我关掉水龙头，转过身，看着他依旧挺拔的背影。第二天早上，秦征难得没有早起去公司。财经早报关注国际市场动态，隔夜欧美股市涨跌互显，国际油价显著上涨。我的报表呢？什么报表？昨晚我不是说了吗？9点董事会要用。秦征，我被裁了。你说什么？我说我被秦氏集团辞退了，昨天下午办完的手续。我马上给李经理打电话，简直是胡闹。不用了，协议我签了，赔偿金也收了。你签了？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告诉你什么？告诉你我失业了，让你帮我走后门吗？秦征，我是你的妻子，不是你的附属品。刘总，环科集团的款项还没到账，他们说要暂停供货。刘总，我们昨天提交的报销单全部被驳回了，说格式不对。刘总，宏远项目的账对不上了，差了300万。把许静给我叫过来。刘总，许静昨天被裁了。什么？谁干的？李经理，你把许静裁了？刘总，注意你的态度。裁员是公司的决定。公司的决定？那个核心供应商的账只有他一个人跟，现在人家要断供了。
一个普通的小会计而已，谁都能替代。再说了，这份裁员名单可是秦副总亲自审核签字的。这么一来，不仅是秦征，整个秦氏集团都得乖乖听我的。他不知道，他的这番话正通过刘总万关的手机听筒，一字不漏地传到了另一端。刘总，您也别为难，秦副总说了，一个靠关系进来的花瓶，裁了就裁了，省得以后给公司惹麻烦。许静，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为什么不早点说？告诉你什么？告诉你，你的好堂弟，秦氏集团的秦副总，把我当成一个可有可为的累赘给清除了。他烦躁地扯开领口的扣子，在餐厅里来回踱步。重点是，你是我的妻子，在秦氏集团，谁敢动你？你只要说一句话，提我的名字，谁敢让你签字？秦征，我以为我是以一个普通员工的身份，凭自己的能力在秦氏工作的。现在看来，原来我一直都只是董事长夫人。我这个身份，它就像是个标签一样贴在我身上。这个身份是我的护身符，也是我的紧箍咒。可是秦征，我不想靠这个身份，我靠我自己的专业能力吃饭，我不觉得丢人。被人辞退，我也认了，技不如人而已。但我不能接受，我需要靠着你的名字才能保住一份工作，那不是我的骄傲，那是我的耻辱。他眼中的怒火渐渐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难明的情绪。秦董，董事会马上开始了，所有董事都已经到了，都在等您。还有，财务部那边彻底乱套了，好几个项目的资金链都出了问题。他看了我一眼，眼神里带着一丝恳求。许静，公司现在需要你，这件事是我处理的不好，你跟我回公司，我会让秦昊亲自向你道歉。秦征，破镜难圆，至于你说的交代，我不需要。我许静还没落魄不到需要靠前夫公司来证明自己的价值。前夫？你把话给我说清楚，什么叫前夫？我没有挣扎，只是平静地看着他，字面意思，秦征，我们之间的问题从来就不是一份工作那么简单，你好好处理你的公司吧。说完，我用力抽回了自己的手，转身头也不回地走上了2楼的卧室，留下秦征一个人失魂落魄地站在原地。门被重重甩上的声音在空旷的别墅里回荡。我站在2楼的窗边，看着他的车如离弦之箭般冲出庭院，心里一片平静。秦征，这只是开始，我为你守了3年的空壳婚姻，现在该是你为你的傲慢和忽视付出代价的时候了。秦氏集团顶层董事长会议室，气氛压抑的几乎让人窒息。秦征坐在主位上，面沉如水，他身上散发出的低气压笼罩了整个会议室。开始吧，他冷冷地开口。财务总监刘总硬着头皮站了起来，打开投影。各位董事，这是本季度的财务简报，不用念这些粉饰太平的东西，直接告诉我，环科集团的供货为什么会停？宏远项目的账目为什么会有300万的亏空？还有城南那块地的竞标，我们的资金评估报告为什么会被对手提前知道？秦征一连串的问题像连珠炮一样砸下来，刘总的额头上瞬间冒出了一层细密的冷汗。秦董这些项目之前都是许经理负责的，他离职之后工作交接上出了一点小问题。小问题？秦征冷笑一声，将一份文件狠狠地摔在桌子上。环科是我们最大的原材料供应商，断供1天，我们3条生产线就要停产，损失上千万，这是小问题。宏远项目是我们今年盈利的重点，300万的账目亏空，你查不出来龙去脉，这是小问题。城南那块地我们志在必得，现在底牌被对手知道了，至少要多付出2个亿的代价，这也是小问题。秦征的声音不大，但每一个字都像重锤敲在所有人的心上。我再问一遍，这些问题谁来负责？秦征的目光如利剑一般扫过在场的每一个人，最后
他的目光落在了副总裁秦昊的身上。秦昊身体一僵，不得不抬起头。哥，秦董，是我签的。秦昊硬着头皮承认，公司架构调整，精简人员，我也是为了公司好，为了公司好。秦征像是听到了什么天大的笑话，你把公司财务部的顶梁柱、核心数据分析师，秦昊，你告诉我，你究竟是为了公司好，还是为了你那点可悲的私心？他没想到，那个在他眼里沉默寡言、逆来顺受的堂嫂，竟然在公司里扮演着如此重要的角色。我不知道他是，你不知道。秦征打断他，人事部经理李伟是你的人吧？是你授意他把许静的名字加进裁员名单的吧？秦昊的冷汗唰的一下就流了下来，他怎么也想不通，这些话秦征是怎么知道的？秦征猛地一拍桌子，站了起来，整个会议室的人都吓得浑身一哆嗦。我宣布几件事：第一，秦昊，从今天起暂停你集团副总裁的一切职务，回家好好反省。第二，人事部经理李伟立刻开除，永不录用。第三，财务总监刘总，给你3天时间，如果解决不了现在的烂摊子，你自己提交辞职报告。秦征的决定干脆利落，不容置喙。秦昊面如死灰，瘫坐在椅子上。别说3天，就是30天，他也理不清许静留下的那些复杂的账目和数据模型。那些东西，整个公司只有许静一个人能玩得转。最后，秦征的目光扫视全场，重赏之下必有勇夫。但这一次，会议室里却是一片死寂。秦征看着众人噤若寒蝉的模样，心中一阵烦躁。可他更知道，那个被他伤透了心的女人，绝不是他想请就能请回来的。会议结束，秦征疲惫地靠在椅子上，揉着发痛的眉心。陈助理小心翼翼地走进来：“秦董，夫人的电话一直打不通。”秦征的心又往下一沉。他在哪儿？查不到。秦征看着众人噤若寒蝉的模样，心中一阵烦躁。夫人的手机关机了，名下的车也没动，活生生的人就这么消失了。秦征的声音里透着一丝连自己都没意识到的恐慌。他第一次发现自己对许静的了解竟然贫乏到这种地步。除了知道他住在横景湾，在秦氏集团上班，他竟然对他的社交圈、他的去处一无所知。这3年的婚姻对他而言，仿佛只是多了一个室友，一个安静、省心、能力出众，却被他视为理所当然的室友。而现在，这个室友带着他所有的价值和神秘，从他的世界里彻底消失了。在我离开别墅后的第3天，我坐在一家安静的咖啡馆里，面前放着一杯冒着热气的拿铁，窗外是繁华的城市街景，我的心情却前所未有的平静。这几天，我找了一个服务式公寓住下，换了新的手机号，彻底切断了和过去的一切联系。我在思考我自己的未来。一个清脆的手机铃声响起，是一个陌生的号码。我犹豫了一下，还是接了起来。喂，您好，请问是许静，许小姐吗？电话那头是一个温和而有礼的男生。我是许小姐，您好，我是星辰科技的 CEO， 我叫李伟然。星辰科技？我愣了一下，那是秦氏集团在国内最大的竞争对手。李总，我有些意外，您找我有什么事吗？李伟然在电话那头气倒是很灵通。是的，我没有否认。不知道许小姐有没有兴趣来我们星辰科技看一看？我们正在招聘一位首席财务策略师，我觉得这个职位非常适合您。这个职位比我在秦氏的财务经理高了不止一个级别，而且是直接向 CEO 汇报的核心管理层。我不得不承认，我心动了。李总，您为什么会觉得我能胜任？毕竟我在秦氏虽然做得不错，但在外界的名声并不响亮。许小姐，3年前秦氏集团收购环科集团的并购案，财务模型是您做的吧？2年前秦氏能够拿下城南那块地，也是因为您精准的成本控制和资金预测吧？还有去年秦氏之所以能躲过那场席卷全球的金融风暴，也是因为您提前半年就做出了风险预警，并调整了公司的资产配置结构。他说的每一件事都是我在秦氏3年最得意的几个手笔，但这些都属于公司的高度机密，除了秦征和少数几个核心高层，外人根本不可能知道。李总，您的情报工作做得可真好。我的语气里带上了一丝警惕。
许小姐不必紧张，我们星光科技虽然是秦氏的对手，但对于许小姐您的才华，我们是由衷欣赏的。秦征有眼无珠，竟然会放走您这样的将才。他的话说得坦荡又直接，既有对我的恭维，也有对秦征毫不掩饰的鄙夷。我沉默了片刻，李总，我需要考虑一下。当然，李伟然的语气非常绅士。这样吧，明天下午3点，在城西的云顶咖啡厅，我等您。挂掉电话，我看着窗外的车水马龙，陷入了沉思。去竞争对手的公司，还是去一家和秦征毫无关系的公司？前者意味着我将和秦征和秦氏集团站在完全对立的战场上，这是最直接也是最彻底的报复，但同时也意味着我将永远和他纠缠不清。后者则代表着全新的开始，彻底告别过去。我端起咖啡，轻轻抿了一口，苦涩的味道在舌尖蔓延开来。我下意识地抬头望去，只见一个西装革履的男人在一群人的簇拥下走了进来。男人身形挺拔，面容俊朗，但眉宇间却带着一股化不开的疲惫和焦躁。正是秦征，他似乎是在找人，锐利的目光在咖啡馆里来回扫视。我心里一惊，立刻低下头，用菜单挡住了自己的脸。他怎么会找到这里来？秦征的脚步声越来越近，我能感觉到他的目光在我这个方向停留了片刻，我的呼吸几乎都停止了。不知过了多久，那脚步声终于又渐渐远去，我悄悄松了口气，从菜单后面偷偷地抬眼看去。秦征和他的一行人已经走出了咖啡馆，我看着他落寞的背影消失在街角，心里五味杂陈。这时，我的新手机又收到了一条短信，是李伟然发来的。许小姐，忘了告诉你，我一直认为最好的防御就是进攻。看着这条短信，我嘴边缓缓勾起一抹笑意。李伟然真是个有趣的人。我拿起手机回了2个字：明天见。第二天下午，我如约来到云顶咖啡厅，林伟然已经到了。他穿着一身合体的休闲西装，戴着一副金丝边眼镜，看起来温文尔雅，更像个大学教授，而非一个杀伐果断的商界巨子。许小姐，你比我想象中更年轻。我同他握了握手，我们相视一笑，气氛很轻松。尝尝这里的蓝山，味道很正宗。他替我点了一杯咖啡，我们没有立刻进入正题，而是聊了一些关于咖啡、关于天气、关于城市的话题。李伟然是个很好的聊天对象，他博学多识，风趣幽默，总能找到让人舒服的话题。和他聊天，我感觉自己完全被尊重，被当成一个平等的个体，这和与秦征在一起时的感觉截然不同。许小姐，考虑的怎么样了？聊了大概半个小时，李伟然才主动切入了主题。星辰科技的诚意，我感受到了。我放下咖啡杯，正色道：但我也有我的条件，请讲。李伟然做了一个请的手势，不受任何人的掣肘，只对你一人负责。第二，我需要一支由我亲自挑选的团队，所有成员的去留由我决定。第三，薪资方面，除了你们开出的年薪，我还要集团2%的干股。我提出的这3个条件可以说相当苛刻，尤其是第3条，2%的干股，对于星辰科技这样体量的公司来说，是一笔天文数字。我以为李伟然会犹豫，或者会讨价还价，但他没有，他只是静静地听我说完，然后微笑着点了点头。没问题，我完全同意。他的爽快反倒让我有些意外。李总，你不再考虑一下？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千军易得，一将难求。许小姐，你的价值远不止这2%的股份，我相信你的加入能为星辰科技带来的是10倍甚至100倍的回报。他的话让我心中一震。野心这个词，秦征从来不会用在我身上。在他眼里，我或许是个好员工、好妻子，但绝不是一个有野心的人。好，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欢迎加入星辰科技。从咖啡馆出来，我的心情豁然开朗，压抑了3年的情绪，仿佛在这一刻找到了一个宣泄的出口。我拿出早就准备好的一份文件，打车去了横井湾。既然决定了要开始新的生活，那过去的一切就该做一个了断了。别墅里一如既往的安静。秦征不在，我换了鞋，径直走上2楼书房，然后回到1楼的客厅，将那份文件和结婚证并排放在了茶几最显眼的位置。
财产分割那一部分，我只写了一句话：我净身出户，所有婚内财产归男方所有。我想要的只是自由，只是一个不再被冠以秦征夫人头衔的全新的许静。做完这一切，我最后环视了一眼这个我生活了3年的牢笼，然后我将玄关的钥匙轻轻放在鞋柜上，转身毫不留恋地带上了门。从今往后，我与这里再无瓜葛。我没有回公寓，而是去了我父母家。那是一个很普通的老小区，虽然不大，但充满了烟火气。爸妈看到我都很惊讶，静静，你怎么回来了？也不提前打个电话。我妈一边接过我手里的东西，一边嗔怪道：想你们了，就回来了。我笑着抱了抱她，爸，我回来了。我爸正在看报纸，看到我高兴地合上了报纸。晚饭，我妈做了一大桌子我爱吃的菜。晚上11点，横井湾别墅，秦征拖着疲惫不堪的身体回到了家。这几天，他几乎是以公司为家，财务部的烂摊子像一个巨大的漩涡，耗尽了他所有的精力，一桩桩一件件压得他喘不过气来。但最让他感到心力交瘁的是许静的消失。他动用了所有能动用的关系，几乎把整个城市翻了个底朝天，却连他的一点踪迹都找不到。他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他打开门，迎接他的是熟悉的冰冷和寂静，只是这一次，这寂静里似乎还多了一丝绝望。他下意识地看向玄关的鞋柜，许静的鞋子都不在了。他的心咯噔一下，和一份白纸黑字的离婚协议书。秦征的瞳孔猛地收缩，他踉跄着走过去，拿起那份协议，一股巨大的愤怒和恐慌瞬间席卷了他。他一把将协议书狠狠地揉成一团，砸在地上。许静，他像一头被激怒的困兽，在空旷的客厅里咆哮。你就这么想离开我？他拿出手机，疯狂地拨打那个他早已烂熟于心的号码。他烦躁地将手机砸在沙发上，然后他看到了鞋柜上的那串钥匙，这是在告诉他，他再也不会回来了。秦征无力地跌坐在沙发上，双手痛苦地插进头发里。这3年来，他究竟都做了些什么？他记得刚结婚的时候，许静不是这样的，她也会笑，会闹，会像个小女孩一样跟他分享工作中的趣事。他记得他喜欢在阳台上种满花花草草，他记得他做的饭菜总是有着家的味道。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他变得越来越沉默，笑容越来越少，话也越来越少。他把自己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到了工作中，甚至比他这个董事长还要拼命。他以为他只是天性要强，他以为他喜欢那样的生活。他从来没有问过他你累不累，他从来没有关心过他你开不开心。他把他的付出当成理所当然，把他的隐忍当成心甘情愿。他亲手将那个爱笑的女孩变成了一个沉默寡言的工作机器。他一直以为许静离不开他，离不开他给的优渥生活，离不开秦夫人这个光环。直到现在，他才发现，原来一直离不开的人是他。他离不开他打理得井井有条的家，离不开他深夜为他留的那一盏灯，更离不开他那双总能看透一切却又什么都不说的平静的眼睛。不行，我不能失去他。秦征猛地站起来，眼中闪过一丝偏执的疯狂。给我查，动用一切手段，就算把这做成掘地3尺，也要把许静给我找出来。电话那头，陈助理的声音带着一丝犹豫。秦东有件事，我不知道该不该说。我们的人今天下午看到夫人了。秦征的心瞬间提了起来。他在哪儿？和谁在一起？在城西的云顶咖啡厅。他是去见星辰科技的 CEO 李伟然。轰！秦征的脑子里像是有什么东西瞬间炸开了。星辰科技李伟然，他最大的竞争对手许静竟然去见了他。一股难以言喻的屈辱和愤怒涌上心头。好得很。秦征咬着牙，一字一句地从齿缝里挤出这几个字。第二天，一则重磅消息引爆了整个商业圈。星辰科技正式宣布聘请资深财务专家许静女士担任公司首席财务策略师一职。消息一出，业界哗然。所有人都知道许静是秦氏集团董事长秦征的妻子。虽然她在秦氏内部一直很低调，职位也不算最高，但在核心圈子里，谁不知道她的能力？现在秦征的妻子
竟然跳槽到了最大的竞争对手公司，还身居高位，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商业行为了，这简直就是公开的挑衅，是赤裸裸的打脸。一时间，各种猜测和流言甚嚣尘上。有人说秦征和许静夫妻感情破裂，已经协议离婚；有人说这是秦征识人不明，被竞争对手挖了墙角；更有人说这是许静精心策划的一场报复。无论外界如何议论纷纷，许静已经正式站在了秦征的对立面。星辰科技的入职手续办得非常顺利，李伟然给了我极大的权利和自由度。我的办公室就在他的隔壁，视野开阔，可以俯瞰大半个城市的风景。感觉怎么样？李伟然端着2杯咖啡走了进来。很好，我接过咖啡，微笑道，比我想象中更好。那就好。他坐在我对面的沙发上。秦氏集团那边今天股票开盘就跌了5个点，秦征现在估计正焦头烂额吧。他的语气里带着一丝幸灾乐祸。这只是开始。我看着窗外，秦氏集团那栋标志性的大楼在阳光下显得有些灰暗。李总，我们手头上有几个可以狙击秦氏的项目。李伟然的眼睛亮了，我就喜欢你这股干劲儿。他从随身的公文包里拿出一份文件，城南那块地秦氏势在必得，他们的资金评估报告因为你的离职出了很大的纰漏，里面的数据和分析非常详尽，不愧是秦氏的老对手，准备工作做得滴水不漏。他们的报价底线应该在30亿左右，但根据我的计算，这块地的实际开发价值最高不超过28亿。秦征太想拿下这个项目来稳定军心了，所以他的报价一定会超出理性范围。我们只需要把价格抬到30亿以上，然后我抬起头看着李伟然，然后我们就在最后一刻放弃竞标，让秦征用最高的代价拿下一块溢价严重的土地，不仅会耗尽他手头大量的流动资金，还会让他在董事会那边承受巨大的压力。高明，许小姐，有你在，我们对付秦氏简直是如虎添翼。我笑了笑，没有说话。秦征，你大概想不到吧，你最引以为傲的商业布局现在成了我攻击你最锋利的武器。我知道你的野心，你的软肋，你的每一个决策习惯，比那时候更有激情，更有动力。因为这一次我是为自己而战。期间秦征给我打过无数个电话，发过无数条信息，有愤怒的质问，有低声的恳求，也有温暖的回忆，我一个都没回。我父母那边他也去过好几次，但都被我爸妈挡了回去。在离婚这件事上，我的父母给了我100%的支持，他们只希望我能开心。秦征的手段不止于此，他开始动用媒体的力量，说我忘恩负义，背叛婚姻，是个为了钱不择手段的女人。对于这些，我一概不予理会。清者自清，我要用我的实力让所有质疑我的人都闭上嘴。城南土地的竞标会如期举行，我和李伟然坐在竞标席上，秦征就坐在我们不远处。当他看到我的时候，他的眼神像是要喷出火来，那是一种混杂了愤怒、痛苦和难以置信的复杂情绪。我没有回避他的目光，我只是平静地朝他微微点了点头，像是在跟一个最熟悉的陌生人打招呼。他的身体微不可见地颤抖了一下。竞标开始了，过程和我预料的一模一样。秦氏集团和星辰科技交替举牌，价格一路攀升。当价格叫到31亿的时候，秦征的脸上已经露出了势在必得的笑容。他挑衅地看了我一眼，似乎在说，看吧，没有你我一样可以。我回了他一个淡然的微笑。我对身边的李伟然轻轻摇了摇头。李伟然会意，放下了手中的号牌。31亿2字，恭喜秦氏集团成功竞得城南003号地块。锤声落定，全场响起一片掌声。秦征站起身，接受着众人的祝贺，他的脸上洋溢着胜利者的骄傲。他看向我，眼神里满是得意，而我只是缓缓地站起身，和李伟然一起转身离场。秦征，你赢了面子，而我即将让你输掉整个里子。好戏才刚刚上演。竞标会结束的第2天，秦氏集团以31亿天价拿下城南地块的消息登上了财经新闻的头版头条。表面上，这是一次风光无限的胜利。秦征用强势的姿态向外界宣告了秦氏集团不可撼动的财力。然而，
只有秦氏集团内部的核心高层知道，这背后隐藏着多大的危机。董事长办公室里，秦征烦躁地扯掉了领带，将桌上的文件全部扫落在地。财务总监刘总战战兢兢地站在一旁，连头都不敢抬。秦征的声音像是从冰窖里捞出来的，账上还有多少流动资金？秦董支付完土地款之后，我们的流动资金链已经断了。秦征猛地转过身，一脚踹翻了身边的椅子。31亿！我秦氏集团难道连31亿都拿不出来吗？秦董，不是拿不出来，再加上环科集团的断供，导致我们几条生产线停产，每天都在烧钱。刘总说的每一句话都像一记重拳，狠狠地打在秦征的脸上。是他用一个个精准的财务模型，一次次巧妙的资本运作，维持着这个帝国表面的光鲜，总能在他这个决策者下达一个个激进的指令后，为公司这具庞大的身躯调理好内在的平衡。留给他的是一个随时可能崩盘的烂摊子。秦征无力地跌坐在沙发上，口中喃喃地念着这个名字。他第一次如此清晰地认识到自己究竟失去了什么。他失去的不是一个妻子，而是一个能为他保驾护航的神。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攥住了他的心脏。他输了。在城南那块地的竞标会上，他就已经输得一败涂地。许静不是在跟他赌气，他算准了他的自负，算准了他急于证明自己的心态，算准了他输不起的底线，然后为他量身打造了一个华丽又致命的陷阱。噗！一股腥甜涌上喉头，秦征静气地吐出了一口血。秦董！刘总大惊失色，连忙冲了上来。秦征摆了摆手，擦掉嘴角的血迹，他的眼神在这一刻反而变得异常平静，一种近乎死寂的平静。他缓缓站起身，走到巨大的落地窗前，看着远处星辰科技所在的方向。我绝不会输给你。他拿出手机，拨通了陈助理的电话。备车，去许静父母家。这一次，他的语气里没有了之前的盛气凌人，只剩下一种深入骨髓的疲惫和哀求。他必须找到他的软肋，而他的父母是他能想到的唯一的突破口。然而，当他的车队浩浩荡荡地开到那个老旧的小区门口时，却被2个保安拦了下来。对不起，先生。秦征降下车窗，脸色阴沉。我是来探望我岳父岳母的。保安对视了一眼，拿出一张照片。照片上的这位许小姐今天早上特意来交代过，她说如果一个姓秦的先生过来找他父母，就让我们转告您一句话。秦征的心猛地一紧。什么话？他说，秦征，别白费力气了，你接下来想走的每一步，我都在前面等着你。这个游戏才刚刚开始。我站在窗边，手里端着一杯温水，一切尽在我的掌握之中。看来他还是没学乖。他靠在门框上，双手抱胸，嘴角带着一丝玩味的笑意。狗急了会跳墙，人急了就会不择手段。对付秦征这样的人，你不能指望他会遵守游戏规则，因为在他眼里，他自己就是规则。李伟然走到我身边，与我并肩而立。那你下一步准备怎么做？他问。城南的项目已经套牢了他大部分的流动资金，接下来我要抽掉的是他最重要的一根支柱。我转过身，从办公桌上拿起一份文件递给他。德龙集团。李伟然看着文件上的名字，微微蹙眉。这是秦氏集团合作了近10年的海外原材料供应商，他们的关系一向很稳固。你想从这里打开缺口，恐怕不容易。我指着文件上的几处数据，根据我之前掌握的信息，德龙集团最近正在进行一轮新的融资，用于开拓他们在非洲的矿产业务。他们急需一大笔钱，而秦氏集团因为资金链紧张，已经拖欠了德龙集团上1季度将近8000万欧元的货款。老施密特已经派人催过好几次了，但秦征一直以各种理由拖延。这就是我们的机会。李伟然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你的意思是，我们去见老施密特？我说，星辰科技可以一次性付清秦氏拖欠的所有款项，并且用高出市场价10%的价格签下德龙集团未来5年的独家供货协议。李伟然倒吸了一口凉气，10%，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我知道这是一场豪赌，但只要能拿下德龙，就等于斩断了秦氏集团高端产品线的命脉。
他们的核心技术都建立在德龙提供的特殊原材料上，一旦断供，他们的损失将是我们付出的10倍甚至100倍。更重要的是，我要让秦征知道，他所依仗的那些人脉、那些关系，在绝对的利益面前是多么的不堪一击。我要让他尝一尝众叛亲离的滋味。李伟然沉默了，他看着我，眼神里除了欣赏，更多了一丝敬畏。眼前的这个女人冷静、果断，甚至有些冷酷，她的每一步都算计得精准无比，直击对手最脆弱的7寸。这样的对手太可怕了。幸好他是自己的盟友，我立刻让助理订最早一班去柏林的机票。这件事我们2个亲自去谈。不用，李总，你留在国内坐镇。星辰科技的内部改革还有很多事情需要你亲自处理。你如果跟我一起离开，目标太大了。德国那边我自己去就够了。你自己，老施密特可不是个好对付的角色。放心，他是个狂热的中世纪欧洲盔甲收藏家，而我恰好知道有一套失传已久的条顿骑士团大团长的全身板甲，最近在一个瑞士的私人拍卖会上现身了。我想这份礼物应该足够打动他了。李伟然看着我自信的笑容，彻底说不出话来，而是他那颗比超级计算机还要精密、还要可怕的大脑。秦征的败局，从他让许静签下解约书的那一刻起，就已经注定了。3天后，德国柏林，在一座可以俯瞰整个蒂尔加滕公园的豪华酒店套房里，我见到了德龙集团的董事长赫尔穆特·施密特。许小姐，我很好奇，秦的妻子为什么会代表星辰科技来和我谈生意？他的中文说得非常流利。施密特先生，我将一份文件轻轻推到他面前。首先，我必须纠正一点，我和秦征先生很快就不是夫妻关系了。其次，我今天来是代表星辰科技给您带来一份比友谊更可靠的东西。哦，那是什么？利益？老施密特拿起那份文件，是星辰科技开出的合作协议。当他看到上面高出市场价 10% 和独家供货的条款时，他那双鹰隼般的眼睛里闪过了一丝不易察觉的波动，但他很快就恢复了平静。他将文件放回桌上。许小姐，你的条件确实很诱人，但我和秦是很多年的朋友，德龙集团和秦氏集团的合作也一直很愉快，我没有理由为了这一点点额外的利润就背叛我的朋友。我早就料到了他会这么说。施密特先生，我知道您是一个念旧情的人，所以我还为您准备了另一份礼物，一份关于友谊的礼物。老施密特疑惑地看着我。我打开了木盒，盒子里静静地躺着一只制作精良、充满历史沧桑感的金属手甲。那只手甲的护腕处清晰地刻着一个双头鹰的徽章。当老施密特看到那只手甲的瞬间，他的呼吸猛地一滞。他快步走到茶几前，双手颤抖地捧起了那只手甲。他用指尖小心翼翼地抚摸着手甲上的每一道纹路，每一个划痕。条顿骑士团，这是霍克大师的作品。天哪，它竟然真的存在！他激动得语无伦次，像个得到了心爱玩具的孩子。我静静地看着他，没有打扰。我知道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一半。过了足足有10分钟，老施密特才慢慢平复下激动的情绪。他小心翼翼地将手甲放回盒子里，盖好。施密特先生，这只手甲只是一个钥匙，它可以为您打开一扇门。他现在正在瑞士的一家私人银行保险库里等着他的新主人。老施密特彻底说不出话了，他的喉结上下滚动，眼神里充满了挣扎。一边是多年的友谊，另一边是他梦寐以求、寻觅了一辈子的绝世珍品。这个选择对他来说太难了，也太简单了。我还需要一份东西。什么？单方面宣布，由于秦氏集团严重违约，德龙将中断与其的一切合作，同时向法院申请冻结秦氏集团在欧洲的所有资产。我的每一个字都像一把冰冷的刀子，釜底抽薪，不留余地。老施密特看着我这个来自东方的年轻的过分的女人，而眼前这个女人就是那个亲手推倒他的人。最终他艰难地从牙缝里挤出了这2个字。2天后，秦氏集团董事长办公室，陈助理神色慌张地冲了进来。德国的德龙集团刚刚给我们发来了律师函，他们说我们严重违约，要单方面
终止和我们的所有合作，并且他们已经向法院申请冻结了我们公司在欧洲的所有银行账户和资产。什么？秦征猛地站了起来，脸上血色尽失。这不可能，他和老施密特是10几年的交情，老施密特怎么可能对他做出这种事？秦征一把抢过那张纸，纸上是一张照片，照片下面的新闻标题刺眼无比：星辰科技与德国德龙集团达成战略合作，签下5年独家供应协议。他踉跄着后退了几步，一屁股跌坐在椅子上。他明白了，一切都明白了，这又是许沁的圈套。他是去德国挖断他的根基，他是怎么做到的？他到底是怎么说服那个固执的老头的？但所有的疑问最终都会成了一个让他不寒而栗的答案。许沁比他想象中还要可怕100倍。许沁，他痛苦地闭上了眼睛，2行清泪无声地滑落。你真的要这么狠吗？德龙集团的背叛像一记最沉重的铁拳，狠狠地砸在了秦氏集团的胸口。这不仅仅是失去一个供应商那么简单，这是多米诺骨牌倒下的第一块。消息传出的当天，秦氏集团的股价应声暴跌。紧接着，那些嗅觉灵敏的银行和投资机构开始行动了。他们不再相信这个昔日的商业巨头有能力度过这次危机。曾经那些对他笑脸相迎、称兄道弟的合作伙伴，如今一个个都避他如蛇蝎，电话打不通，信息不回，整个世界仿佛都在一夜之间与他为敌。秦氏集团内部更是人心惶惶，核心技术骨干被星辰科技高薪挖走了好几个，一些高管也开始私下里接触猎头，为自己寻找后路。整个公司都笼罩在一片末日来临般的恐慌气氛中。秦征把自己关在办公室里，整整3天3夜，不吃不喝，不眠不休。他就那样枯坐着，看着窗外的车水马龙，人来人往。他的头发变得凌乱，下巴上长出了青色的胡茬，如今憔悴得像一个落魄的流浪汉。他和许沁怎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他就真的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一手创立的帝国走向毁灭吗？他拿起手机翻出了许沁的照片，那是他们结婚时拍的。照片上他穿着洁白的婚纱，笑得一脸幸福。是他亲手毁掉了这一切，是他把那双盛满星辰的眼睛一点点磨灭成了如今的冷漠和死寂。啊！他将手机狠狠地砸在墙上，屏幕瞬间4分5裂。他开始疯狂地喝酒，他哭得像个孩子，卑微地祈求着。绝望彻底吞噬了他。他摇摇晃晃地站起来，走到了落地窗前。这里是38楼，他的脚已经踏上了窗台，冰冷的夜风吹拂着他滚烫的脸颊。就在他准备纵身一跃的瞬间，办公室的门被人一脚踹开。哥！秦昊冲了进来，他看到窗台上的秦征，吓得魂飞魄散。哥，你疯了，快下来！他冲过去，死死地抱住了秦征的腿。你放开我！秦征用力地挣扎着，让我去死！你不能死！秦昊哭喊着，公司不能没有你，这个家也不能没有你。公司？秦征惨然一笑，公司已经完了，家？我还有家吗？我连我最爱的女人都弄丢了，都是我的错。哥，没有完！秦昊死死地按住他，我们可以从头再来。嫂子她只是一时生气，只要我们去求她，他一定会心软的。秦征像是听到了什么天大的笑话。你以为我没有求过吗？他根本就不见我。他说着，眼泪又一次流了下来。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男人，此刻彻底崩溃了。他像一个迷路的孩子，蜷缩在地上，痛哭失声。秦昊看着自己的堂哥，这个他从小就崇拜和敬畏的男人，变成了这副模样，心里也是一阵酸楚和悔恨。他知道这一切都是因他而起，如果不是他当初自作主张把许沁加进了裁员名单，如果不是他说了那些难听的话，事情或许根本不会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解铃还须系铃人，这件事因我而起，就让我去了结吧，更是为了他自己犯下的错赎罪。第二天一早，星辰科技楼下，秦昊坐在车里一夜未眠，他的眼睛里布满了血丝，神情憔悴。他盯着星辰科技的大门，心里充满了忐忑和不安。他不知道该怎么面对许沁，也不知道许沁会怎么对他，但他知道他必须来。
这是他唯一的赎罪的机会。上午9点，一辆白色的特斯拉缓缓驶入了停车场，车门打开，许静从车上走了下来。她今天穿着一身干练的白色西装套裙，长发束成一个利落的马尾，脸上画着精致的淡妆，神情从容而自信。阳光照在她身上，仿佛为她镀上了一层金色的光辉，耀眼得让人不敢直视。秦昊看得有些痴了，他从来没有发现自己的这个堂嫂竟然可以这么美，这么有气场。他深吸了一口气，推开车门走了下去。嫂，许总。他鼓起勇气拦在了许静面前，他的眼神平静无波，像是在看一个完全不相干的陌生人。有事？他淡淡的开口，声音里听不出一丝情绪。他看着许静那双冰冷的眼睛，脑海里闪过的是秦征崩溃痛哭的模样，是公司里人心惶惶的场景，是他自己曾经那副不可一世的嘴脸。扑通一声，在星辰科技的大门口，在来来往往无数员工的注视下，嫂子，我错了。他抬起头，脸上满是泪水。以前都是我有眼不识泰山，是我混蛋，是我狗眼看人低。您大人有大量，求求您别跟我一般见识，您想怎么惩罚我都行，打我骂我都可以，我只求您高抬贵手，放过我哥，放过秦氏集团吧。啪啪，清脆的响声在安静的早晨显得格外刺耳，周围的员工都停下了脚步，震惊地看着这一幕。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了许静的身上。许静就那样静静地站着，看着跪在地上狼狈不堪的秦昊，他的脸上依旧没有任何表情，仿佛眼前这出闹剧与他毫无关系。直到秦昊的脸都被自己打肿了，他才缓缓地蹲下身子与他平视。秦昊，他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力量。你以为你跪在这里我就会心软吗？你以为你打自己几个耳光，以前的事情就可以一笔勾销吗？他看着秦昊的眼睛，一字一句地说道，我之所以对付秦氏，不是因为你，我只是在拿回本该属于我的东西，拿回我在这段婚姻里失去的尊严，拿回我这3年来被无视、被践踏的所有价值。你哥他快不行了，他已经知道错了。这几天他把自己关在办公室里，不吃不喝。昨天晚上他甚至想从楼上跳下去。嫂子，我求求你，你去看看他吧，再这样下去他真的会死的。听到跳下去3个字，许静的瞳孔微不可见的缩了一下，但那丝波动很快就消失了。他缓缓站起身，居高临下的看着秦昊，那是他的事儿，与我无关。我今天之所以愿意见你，是想让你帮我给他带一句话，你告诉秦征，想让我放过秦氏，可以。明天上午10点，在秦氏集团的大门口召开记者发布会，把他当初是怎么默许你把我裁掉的也说出来，把他怎么把我的功劳都安在他自己头上的也全都说出来。只要他做到，我立刻收手。秦昊听完，整个人都呆住了，当着全城媒体的面儿下跪磕头认错，这比杀了他哥还要让他难受。这是要把他哥这个天之骄子毕生的骄傲和尊严彻底踩在脚下，碾得粉碎。你？秦昊难以置信地看着许静，他不敢相信这样狠毒的话会从这个看起来如此平静的女人嘴里说出来。做不到是吗？许静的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那就回去告诉他，准备好参加秦氏集团的葬礼吧。转身迈着坚定的步伐走进了星辰科技的大门，只留下秦昊一个人绝望地跪在冰冷的地面上，浑身冰凉。秦昊失魂落魄地回到了秦氏集团，他将许静的话原封不动地转告给了秦征。听完之后，秦征沉默了，他就那样静静地坐在那里，看着窗外，仿佛变成了一尊没有生命的雕像。他才缓缓地开口，声音沙哑得厉害，我知道了，你出去吧。哥，秦昊急了，你不会真的要出去？秦征的声音陡然拔高，眼神里透出一丝不容置疑的决绝。秦昊不敢再多说，只能默默地退了出去。办公室里又恢复了死一般的寂静。秦征缓缓站起身，走到了那面荣誉墙前，墙上挂满了各种奖杯、奖状，这些是他半生戎马打下来的江山。
是他所有骄傲和尊严的来源，而明天他就要亲手将这一切打得粉碎。他拿起手机拨通了陈助理的电话，通知公关部，明天上午10点在公司门口召开新闻发布会，邀请本市所有的媒体，就说我要向我的前妻许静女士公开道歉。电话那头的陈助理彻底惊呆了，照我说的做。秦征说完便挂断了电话，他知道自己一旦这么做了，他秦征将彻底沦为整个商界的笑柄，秦氏集团也将声誉扫地，再无翻身的可能。但他别无选择，这是许静给他的最后通牒，也是他唯一能见到他、挽回他的最后的机会。他赌的不是公司的未来，而是许静的心里对他是否还剩下最后一丝情谊。如果他看到他真的愿意为他抛下一切尊严，他会不会有一点点的心软，哪怕只有一点点，对他来说就足够了。第二天上午10点，秦氏集团大厦楼下人山人海，全城几乎所有的媒体记者都扛着长枪短炮聚集在这里，所有人都想知道这位曾经叱咤风云的商业巨子到底要上演一出怎样的戏码。秦氏集团的员工也都从窗户里神情复杂的看着楼下。时间一到，秦征穿着一身黑色的西装，独自一人从大厦里走了出来。他看起来比前几天更加憔悴，但他的眼神却异常的坚定。他一步一步走到了早已搭好的发布台前，面对着台下上百个闪烁不停的闪光灯，他拿起话筒，深吸了一口气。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我是秦征，那就是向我的前妻许静女士致以我最诚挚、最深刻的歉意。全场一片哗然，所有记者都疯了，快门声响成一片。秦征没有理会台下的骚动，他继续说道：我与许静女士结婚3年，这3年来，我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失职的丈夫。我把她的付出当作理所当然，我忽视她的感受，践踏她的尊严。我享受着她为公司、为这个家创造的一切价值，却从未给过她应有的尊重和认可。甚至在我的堂弟秦昊因为私人恩怨将他无理辞退的时候，我不仅没有为他出头，反而指责他不懂事，给我添了麻烦。我将他所有的功劳都归于我自己，却将他本人贬低成一个一无是处的花瓶。我所犯下的错，桩桩件件，罄竹难书。我对不起他，是我亲手将一个那么爱我的女人推向了绝望的深渊。秦征的每一个字都说得无比沉重，说到最后，他的眼眶已经通红。他放下话筒，然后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他整理了一下西装的下摆，双膝一弯，朝着空无一人的前方，朝着许静可能会在的任何一个方向，重重地跪了下去。许静，他抬起头，声音里带着无尽的悔恨和哽咽。对不起。说完，他俯下身，将自己的额头狠狠地磕在了冰冷的地面上。1下，2下，3下，没有人能想到，那个曾经高高在上的秦征真的会抛下一切，用这样一种近乎惨烈的方式来祈求一个女人的原谅。不远处，一辆不起眼的黑色轿车里，许静坐在后座，静静地看着屏幕上新闻发布会的现场直播，看着那个跪在地上额头已经磕出血的男人，他的手不自觉地攥紧了，指甲深深地陷入了掌心，一滴滚烫的泪水终究还是没能忍住，从他冰冷的脸颊上悄然滑落。这时，他身旁的李伟然轻轻地叹了一口气。秦征这一招以退为进，玩得真是漂亮。他把自己放在了最低的位置，用自毁的方式博取了所有人的同情。现在舆论的压力已经全部到了你这边，如果你再不收手，你就会从一个受害者变成一个得理不饶人、心肠歹毒的女人。许静，你该做选择了。李伟然的话像一颗投入湖心的石子，在我心中漾开一圈圈涟漪。他说的没错，秦征用最惨烈的方式将了我的军。他把自己放在了尘埃里，任由世人评说，也跪出了一道摆在我面前的道德难题。如果我继续下去，我之前所有的反击都会被定义为恶毒的报复。好一招以退为进，好一招置之死地而后生。
秦征，你终究还是那个善于算计人心的秦征。我看着屏幕上那个依旧跪在地上的身影，他的额头已经渗出了鲜血，我的心不可抑制地抽痛了一下。这3年的婚姻，这几个月的战争，一幕一幕在我眼前飞速闪过。我想要的究竟是什么？是让他身败名裂？是让秦氏集团彻底破产？不，都不是。从我签下解约书的那一刻起，我想要的就只有一样东西，那就是一个公道，一个他秦征欠我的承认和道歉。我想要他知道，我许晋不是他的附属品，不是一个可以被他随意丢弃又随意召回的物件。我是一个独立的、有血有肉、有尊严、有价值的人。而现在，他做到了。他用一种比我想象中还要彻底、还要惨烈的方式，向全世界承认了他的错。那么，我的战争也该结束了。我缓缓地抬起手，擦掉了脸颊上的那滴泪。在抬起头时，我的眼神已经恢复了平静。李总，我转头看向身边的李伟然，谢谢你这段时间以来对我的信任和支持。李伟然看着我，似乎已经明白了我的决定，他的眼神里没有意外，只有一丝淡淡的惋惜。想好啦？他问。我点点头，想好了。这场战争我打了，公道我也讨回来了。李伟然沉默了片刻，然后展颜一笑，我早就知道会是这个结果，你和他终究是夫妻一场。你不是那种会把人往死路上逼的人，虽然少了一张王牌有些可惜，但我们的合作是建立在商业利益上的。既然你的目的已经达到，合作自然也可以随时终止。对不起，李总，是我利用了星辰科技，谈不上利用。在这场商战中，星辰科技也得到了我们想要的东西。秦氏集团元气大伤，至少需要3年才能恢复过来。这3年足够我们星辰科技完成市场的全面超越了。谢谢你。那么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是回秦家，还是我哪里都不会去？我想休息一段时间，然后开一家属于我自己的财务咨询公司。我不想再依附任何人、任何公司。从今以后，我许静只为自己打工，这才是你许静该有的样子。我等着看你在这个行业里掀起新的风暴，到时候我们星辰科技会是你的第一个客户。我伸出手，一言为定，一言为定。他握住了我的手。窗外秦氏集团楼下的那场闹剧似乎也接近了尾声。秦征在陈助理和秦昊的搀扶下摇摇晃晃地站了起来。我拿出手机拨通了我的助理的电话，帮我以我个人的名义发一份公开声明，内容很简单，就一句话：从此一别两宽，各生欢喜。我的个人声明像一颗深水炸弹，再次引爆了舆论。短短8个字，却宣告了一场惨烈商战的最终结局。我们之间到此为止了，没有复合，没有原谅，只有彻底的放手。网络上风向瞬变，之前那些同情秦征、指责我恶毒的声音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对我的赞赏和敬佩。人们称我为新时代独立女性的典范，说我爱得起也放得下。一夜之间，我从一个商界的女魔头变成了一个被无数女性追捧的偶像。对于这些，我只是一笑置之，别人的看法于我而言早已不重要。我向李伟然正式提交了辞呈。李伟然没有挽留，他给我办了最快的离职手续，并且将我入职时承诺的那笔价值不菲的签字费一分不少的打到了我的账上。他说这是我应得的，是我为星辰科技在这场战役中立下的汗马功劳。离开星辰科技的那天，天气很好，阳光明媚，汇丰合唱。我抱着一个小小的纸箱，站在星辰科技的大厦楼下，场景和几个月前我离开秦氏集团时何其相似，但我的心境却已是天壤之别。上一次是狼狈的放逐，这一次是潇洒的自由。我回到了父母家，我爸听完沉默了很久，只是用力地拍了拍我的肩膀。我女儿长大了，注册、装修、招聘，一切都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我忙碌且充实。
我再也没有去关注过秦征和秦氏集团的任何消息，仿佛那个人、那家公司已经从我的世界里彻底消失了。与此同时，秦氏集团在经历了这场前所未有的危机之后，终于有了一丝喘息之机。一些摇摆不定的合作伙伴也重新回到了谈判桌上。虽然失去了德龙集团这个最重要的供应商，让公司的高端产品线遭受了毁灭性的打击，但秦氏集团的根基毕竟还在，只要有足够的时间，一切都还有挽回的余地。秦征从那天地狱般的发布会之后就病倒了，高烧不退，昏迷了2天。醒来之后，他整个人像是被抽走了半条命，只是沉默地处理着公司堆积如山的事务。他以雷霆手段清洗了公司内部所有秦昊安插的和他那些尸位素餐的亲戚。他卖掉了自己名下的几处豪宅和跑车，将资金全部注入到公司。他开始没日没夜地拜访客户，拜访银行，拜访供应商。所有人都看出来了，秦董变了，变得不再那么高高在上，变得更像一个真正的脚踏实地的企业家。秦昊也像变了一个人，他褪去了所有的浮华，从公司的最底层做起，跟着项目组跑工地，下车间，用自己的汗水一点一点的去弥补自己犯下的过错。兄弟2人用一种近乎自虐的方式支撑着这个摇摇欲坠的帝国。只是每到夜深人静的时候，秦征还是会独自一人坐在那间空旷冰冷的办公室里，看着手机里我那份一别两宽各生欢喜的声明，一看就是一整夜。他知道他可以挽回公司，可以挽回事业，但他可能永远的失去了那个他生命里最重要的女人。这个认知像一把钝刀，日日夜夜凌迟着他的心，让他痛不欲生，却又无能为力。时间是治愈一切的良药。转眼半年过去了，春去秋来，寒来暑往，这座繁华的城市依旧车水马龙，日新月异，仿佛那场曾经搅动了整个商界的风波从未发生过。我的财务咨询公司已经步入了正轨，公司的名字很简单，就叫静心咨询，取安静本心之意，也取我名字里的一个静字。公司的规模不大，加上我也只有5个人，但我们接手的每一个案子都做得尽善尽美。凭借着我过去积累的人脉和专业能力，以及李伟然这位星辰科技 CEO 不遗余力的推荐，静心咨询很快就在业内打响了名气。很多慕名而来的中小企业踏破了我们公司的门槛，业务蒸蒸日上。我每天都过得很忙碌，见客户、做方案、带团队，忙到几乎没有时间去想别的事情。我给自己买了一套小公寓，离公司很近，不大，但是很温馨。阳台上种满了绿萝和多肉。我会去健身，去练瑜伽，周末的时候会去逛逛画展，听听音乐会，或者就那样懒懒的窝在家里的沙发上看一整天的电影。我的生活变得简单、纯粹且自由。我好像找回了那个在嫁给秦征之前那个爱笑、爱闹、对生活充满了热情的许静。我再也没有见过秦征，也没有听到过关于他的任何消息，就好像我们是活在2个平行世界的人，永不相交。直到那天，我受邀参加一个由市政府举办的青年企业家论坛，在论坛的嘉宾名单上，我看到了一个熟悉到几乎要刻进我骨子里的名字，秦征，秦氏集团董事长。看到那个名字的瞬间，我的心还是不可避免的漏跳了半拍，但我很快就恢复了平静。也好，有些事情终究是要面对的，躲是躲不掉的。论坛举办的地点在市里最豪华的会展中心，我到的时候，会场里已经坐满了人，都是本市乃至全国商界有头有脸的人物。我的位置被安排在第1排，很巧，就在秦征的旁边。我走过去的时候，他已经到了，他正侧着头和旁边的一位老者低声交谈着，但那双眼睛却比以前更加深邃、沉稳，褪去了所有的浮躁和傲慢，只剩下一种经历过大风大浪后的平静和内敛。他似乎也成熟了。我走到我的座位前，他似乎有所感应，转过了头，
空气在这一瞬间仿佛凝固了，时间也仿佛倒流回了那一天。我抱着纸箱走出秦氏集团大门的那个刺眼的午后，我们之间隔着半年的时光，隔着一场惨烈的战争，隔着无数的爱恨情仇，最终是他先开了口。他的声音有些沙哑，却很温和。你来了。我点点头，回了他一个浅浅的客套的微笑。秦董，好久不见。但很快他也回了我一个同样客套的微笑。徐总，别来无恙，我们就像两个最熟悉的陌生人，礼貌而疏离的打着招呼，然后各自落座，中间隔着一个拳头大小的距离，却像隔着一条无法逾越的银河。论坛开始了，台上的嘉宾慷慨激昂地分享着自己的创业故事，台下掌声雷动，我却一个字儿都没有听进去。我的所有感官仿佛都集中在了我身边的这个男人身上，我能闻到他身上那熟悉的淡淡的雪松的味道，我能感觉到他做的笔直而僵硬的身体，我甚至能听到他那有些紊乱的呼吸声。原来放下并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容易，就算刮骨疗毒也未必能剔除干净。一场冗长的论坛终于结束了，我几乎是逃一般的站起身准备离开。许静，秦征的声音在身后响起，他叫了我的名字，不是许总，是许静。我的脚步顿住了，我没有回头。有事吗，秦董？我依旧用最疏离的语气回答他，身后是一阵长久的沉默。就在我以为他不会再说话，准备迈步离开的时候，他的声音再次响起，带着一丝近乎恳求的疲惫。可以一起喝杯咖啡吗？我知道附近有一家很不错的咖啡馆，就当是老朋友叙叙旧。我闭上了眼睛，理智告诉我，我应该拒绝。我们之间已经没有任何关系，没有必要再有任何牵扯。但情感上，我却鬼使神差的说不出那个不字。或许我的心里也渴望着一场真正的告别。咖啡馆很安静，放着舒缓的爵士乐。我和秦征相对而坐，中间隔着一张小小的原木方桌，桌上2杯冒着热气的拿铁氤氲出一层薄薄的水雾。公司还好吗？最终还是我先打破了沉默。还好。秦征点点头，已经度过了最艰难的时期，多亏了你当初手下留情。他的语气里带着一丝自嘲。我没有手下留情。我摇了摇头，我只是拿回了我该拿的东西。我知道。他苦笑了一下，是我欠你的。这半年来，我时常会想，如果当初我没有那么自负，如果我能多关心你一点，如果我能早一点看到你的价值，我们之间是不是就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他的话让我心中泛起一丝酸楚。是啊，如果这世上最无奈的就是如果。秦征，我抬起头认真地看着他，过去的事情都已经过去了，我们谁都没有办法回头，再去追究谁对谁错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是想亲口跟你说一声，我不恨你了，我说的是实话。在经历了这么多之后，听到我的话，秦征的身体猛地一震，他抬起头，难以置信地看着我，那双深邃的眼眸里瞬间涌上了一层湿润的雾气。你说什么？秦征，我们都该往前看了。我希望你能过得好，也希望秦氏集团能越来越好。这是我的真心话。我的话像一把钥匙，打开了他心中那把锁了半年的沉重的枷锁。他看着我这个曾经被他伤得体无完肤的女人，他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一滴滚烫的泪从他的眼角滑落，滴进了面前那杯早已冷掉的咖啡里，荡开一圈苦涩的涟漪。谢谢你，许静，也对不起，这一声对不起，他迟了太久，但终究还是来了。我看着他，这个在我面前卸下了所有伪装和防备，像个孩子一样流下眼泪的男人，我的心里最后的一丝芥蒂
也彻底烟消云散了。我伸出手，从纸巾盒里抽出一张纸巾，推到他面前，然后站起身。咖啡，我请了，就当是为我们的过去画上一个句号。秦征，再见。说完，我转身，毫不犹豫地走出了咖啡馆。这一次是真正的再也不见。我走在午后的阳光下，感觉自己的身体前所未有的轻松。我知道，从这一刻起，我才算是真正的获得了自由。从那次咖啡馆一别后，我和秦征就真的再也没有见过。我的静心咨询发展的越来越好，我们从一个5人的小团队发展到了一个拥有50多名顶尖财务分析师的业内知名公司。我们搬进了市中心最高端的写字楼，拥有了一整层的宽敞明亮的办公室。李伟然的星辰科技信守承诺，成了我们最大的客户。而我许静也从一个需要依附于别人的董事长夫人，变成了一个可以独当一面的许总。我成了我曾经最想成为的那种人，独立、自信、强大，可以掌控自己的命运，决定自己的人生。我的身边也开始出现一些优秀的追求者，有年少有为的创业新贵，有温文尔雅的大学教授，也有像李伟然这样早已相识的商业伙伴。他们都很好，但我都礼貌地拒绝了。不是我还对过去念念不忘，而是我太享受现在这种一个人的状态了。我还没准备好将另一个人重新纳入我的人生。直到1年后，我的公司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周年庆典。庆典上高朋满座，宾客云集。我穿着一身红色的晚礼服，端着酒杯穿梭在人群中，应付着一张张热情洋溢的笑脸。就在这时，会场门口传来了一阵小小的骚动。我下意识地回头望去，只见一个熟悉的身影走了进来，是秦征。他穿着一身笔挺的深灰色西装，头发梳理得一丝不苟，整个人看起来沉稳而儒雅。他的出现立刻吸引了全场的目光，毕竟谁都知道我们之间那段轰轰烈烈的过去。所有人都用一种看好戏的眼神在我们2人之间来回扫视。我微微蹙眉，我并没有邀请他，他今天是不请自来。他想干什么？我将手中的酒杯递给一旁的侍者，整理了一下裙摆，迎了上去。秦董，我走到他面前，脸上挂着职业而疏离的微笑。大驾光临，有失远迎。有惊艳，有欣赏，也有一丝淡淡的失落。徐总，他冲我点了点头。恭喜。我的话里带着一丝明显的逐客之意。秦征似乎听懂了，他自嘲地笑了笑。我没有什么指教，我只是……他顿了顿，从西装的内袋里拿出了一个包装精美的丝绒盒子，递到我面前，只是想来给你送一份迟到的贺礼。我愣住了，我没有接。秦董，你的心意我领了，礼物就不必了，我们之间早已两清。我知道秦征并没有把手收回去，他只是固执地举着那个盒子。这不是以一个前夫的身份送给你的，而是以一个你曾经帮助过的人的身份送给你的。许静，秦氏集团能有今天，是你给了他第2次生命，这份谢礼你受之不愧。他的话说得坦荡而真诚，让我找不到任何拒绝的理由。我犹豫了一下，最终还是接过了那个盒子。好，那我就收下了，谢谢你，秦董。他看着我，眼神里带着一丝前所未有的温柔和紧张。许静，他又一次叫了我的名字。我今天来，其实还有一件事儿，我想问你，这个周末你有时间吗？我想请你看一场电影。就当是他深吸了一口气，鼓起了毕生的勇气。就当是我们全新的第1次约会。秦征的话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让整个宴会厅瞬间安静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们身上。我看着眼前的秦征，看着他眼中那小心翼翼的
近乎卑微的期盼。这个曾经不可一世、视尊严为生命的男人，此刻却当着所有人的面向我发出了一次约会的邀请。我沉默了，我不得不承认，我的心乱了。在过去的1年里，我以为我已经彻底放下了他，但当他以这样一种全新的姿态重新站在我面前时，我才发现我内心深处那块最柔软的地方还是为他留了一丝位置。我恨过的是那个自负、冷漠、无视我的秦征，而眼前的这个懂得反省、懂得尊重、懂得珍惜的秦征，我还能用过去的标准去审判他吗？许静，没关系，是我太唐突了，就当我没说过。说完，他准备转身离开。等一下，我鬼使神差的开口叫住了他。他停下脚步，却没有回头。我深吸了一口气，看着他的背影，缓缓说道：这个周末我没有时间。秦征的身体微不可见的僵了一下，周围的人群也发出了一阵惋惜的叹息。我的嘴角却勾起了一抹连我自己都没有预料到的浅浅的笑意。我继续说道：但是明天晚上我可以。空气瞬间凝固，秦征猛地转过身来，难以置信地看着我，那双沉寂了许久的眸子里瞬间重新燃起了璀璨的光。你说什么？他甚至以为自己出现了幻听。我看着他一字一句的清晰地重复了一遍。我说明天晚上我有空，你想看的电影是什么？全场一片哗然，所有人的脸上都露出了不可思议的表情，而秦征这个叱咤风云的男人，此刻却像个得到了糖果的孩子，激动的手足无措，语无伦次。什么电影都可以，只要是你喜欢看的。我现在就去订票。看着他这副傻傻的样子，我忍不住扑哧一声笑了出来。这一笑仿佛融化了我们之间所有的冰雪和隔阂，也融化了我心中最后的那一道防线。或许每个人都值得第二次机会，或许人生本就不该有那么多的执念和不甘。放下过去不是为了原谅别人，而是为了放过自己。我和秦征的这段故事曾经有一个糟糕的结局，但现在我们似乎又有了一个全新的开始。1年后，在一座面朝大海、春暖花开的海边教堂里，一场简单而温馨的婚礼正在举行。我穿着洁白的婚纱，挽着父亲的手臂，一步一步地走向红毯的另一端。在那里，秦征穿着白色的西装，手捧着鲜花，正微笑着等待着我。他的眼神温柔的像是要溢出水来，那里面有失而复得的喜悦，有小心翼翼的珍视，更有对我满得快要溢出来的爱意。父亲将我的手郑重地交到了他的手里。秦征，我把我的宝贝女儿再一次交给你了，这一次你一定要好好待她。爸，您放心。秦征紧紧地握住我的手，眼神无比坚定。我会用我的余生来弥补我曾经犯下的错，我会让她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在神父的见证下，我们交换了戒指，许下了一生的誓言。当他为我掀开头纱，轻轻吻上我的唇时，我看到他的眼角有一滴晶莹的泪滑落。婚礼结束后，我们漫步在金色的沙滩上，夕阳将我们的影子拉得很长很长。秦征从身后轻轻地抱住我，下巴抵在我的肩窝。当初我把你裁掉的时候，人事部把你的名字打错了，他们打成了许静，跟我老婆许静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转过身捏了捏他的脸，秦征，你现在的脸皮是越来越厚了。他顺势将我拥入怀中，他低头吻了吻我的额头，眼神里满是宠溺。老婆，谢谢你，谢谢你还愿意给我一次机会。我踮起脚尖回吻了一下他的唇，以后你要是再敢犯错，我就不是裁掉你那么简单了。好啊，他笑得一脸灿烂。我求之不得，我的所有，连我这个人
早就已经是你的了。海风轻轻吹过，卷起我的头纱和他的爱语。这一次一定会是执子之手，与子偕老。